第一件事情就是我们这节课哦，你可能到时候如果你做完之后，我讲的是没有配音的哦，就是按你的程式对话完都好的时候，你要做第一件事情，到这里之后，我们要去这个东西，在进来之前，你先要按分享，原本是这样，预设是不分享的，所以现在请你呢要按一下这个分享，你按好分享之后，请你点进来这里，点到这里之后呢，你有没有发现这里有一个复制连接？有分享才有连接哦。你按复制这个连接代码，然后要干什么呢？来，再回来到这里，你有没有看到老师这边有一个叫我的超能力专案？我把它变这样，这样你够清楚了吧？请你点一下它。好，然后这边右下角有一个加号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有吧？你有看到一个新增贴文？有吧？好，按一下它，然后你有看到这里有连结？好，那你就允许把这个网址贴上去。贴上去之后按这个键，看懂了吗？好，然后接下来重点来咯，请你在这边写你的班级座号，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还有不止这样，请你按提交之后，你们交的作业老师这边都要审核。你提交之后，这边请你改成，到这里有没有问题？然后按什么？已完成。这个时候老师就会去审核，有没有？你改成来？老师已经 po 了这个，你在这边跟在这边，是不是都有看到一个叫老师的范本？对。这都是仪式是一样的哦，所以我就说，我就可以关哦。你到这里，其他同学老师审核过的都会放这里。放在这里之后，你想要了解同学怎么写的，你只要去点这个，看得懂吗？点一下之后，你看同学的内容，你第一个就可以直接按播放。如果你看完之后，你觉得想要对他的写的程式有兴趣，就按点这个程式。讲完了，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好，那老师建这个的目的，希望你们之后要看到别的好的作品可以学起来。